每一天，牧师甲你做伙祈祷。今仔是8月25，箴言15篇13節安尼講：心中喜樂，便帶笑容；心內憂愁，靈受損傷。大家來祈禱，互阮喜樂生命的天父，阮感謝你，主啊！你是賞賜平安甲毋茫的主，你是疼的源頭。你應允講，你要將生命的道路指示我，佇你的面前有滿足的喜樂，佇你的正手有永遠的福樂。主啊！每一天，阮目睭擘開，阮要大聲向你獻上阮的懊惱甲感謝，因為你互阮閣安然經過一日，閣有新的一天會開始。主啊，你對阮講，喜樂的心是好藥。所以，阮就愛用喜樂的心來面對阮的今仔日。求你互阮遵趁你的旨意來過這一天，互阮有滿足的喜樂，甲永遠的福樂。祈禱是奉主耶穌基督的聖名。阿們。願主幫助咱。每一天，攏用喜樂來面對咱的人生。耶穌聽你，賜你平安。